现在先用Smart麦。我现在Smart麦，好吧，你先用台湾队先过嘛。哦。台湾的那个先过，而且要听音质再拿我的。嗨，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。很感谢日本这一次的疫苗哈。那我们现在出现了一个非常实际的状况。有一只蜜蜂追着我跑。买爆日本相机。今天讲的是有蜜蜂啊。有一只蜜蜂一直追着我跑。なんだよ、信じられない。信じられない。真实的发生在会计师。由于这124万剂的日本现货，他们手中现货的 AZ 疫苗呢，他居然送到台湾来了！我的妈呀，全世界都缺啊！哦，那刚刚这里是满的哦。哎，真的那 FD1000-2那个人买了几台？3台。啊，前面呢？前面买1台机，刚才买2台。总共买了3台 FD1000，这边原本是3台的。他看到疫苗，他直接感动了，来买爆日本相机。我的天哪，这下子不得了了啊！这个真的是老天爷在这危难的时候呢，啊，虽然关了我们一扇门，哎，却给我们开启了另外一扇窗。那现在你所看到的叫 FZ1000 Mark II 呢，居然只花999元，加上一些配件呢，它就完成了追踪。这在以往要花好多万的哦，要花不少万的，我可告诉你，我都不好意思说要花几万了。可是呢，眼睁睁的，林北花900多块呢，就把它弄好了。不少万的，我可告诉你，我都不好意思说要花几万了。哦，买爆日本相机哦，是。我声音好像开得太大了。好，那我麦克风，现在要开始讲解我们所用的装备。首先呢，好的，首先 BOSS 这边呢，一个人这里的这是 BOSS 的叫做 FZ1000 的画面。那因为呢，它的构图虽然是在正中央，一样能够追，但是呢，你还是乖乖用广角，画面会比较平均。各位所看到的现在这个东西呢，叫做Cameraman AI， 由游览子公司出的一个装备。它呢设定是给手机用的，可是 BOSS 呢，为了大家，给你了运动相机用的转接头，长这个样子。固定上去就可以了。那为了单眼相机呢，800多公克的装备呢，只要再加买这个东西。如果你的镜头很短，只要这样就行了，饼干机这样就行了。如果你的相机呢，身体比较长，要买这个重心调节板。这个位置，前后重心调整。那应该是你回音机那边这个板子，有了这样东西之后呢，你就可以很顺利的将 FZ1000给装上去。装上去之后呢，
胶布在这里，我让你们看完整一点的画面。我测完的。要 lock 吗？好。好，我现在声音是 lock， 准备要解除。好的，现在的声音是 lock， lock。那我要解除它了，我要把它声音改到我们的斯马特麦克普拉斯上面来。好，撤掉，来给你。现在麦克风。改由斯马特麦克普拉斯担任服务。Boss 也整合夏普5G 手机看。哦，夏普他不借我们，他手机没有要借我们，就没有办法，他手机不借我就没办法。好的，那我们再来听听看。单眼相机不加麦克风会是什么下场？就没有办法，他手机不接我就没办法。好，准备单眼相机不接麦克风，直接用本身的麦克风。非常感谢日本这一次捐赠我们疫苗124万套。我们除了感谢由衷感谢之外呢，我们要行动。今天发生了几件事，他们马上就来报复了。很多台湾人就来报复什么呢？买了3台 FZ1000，今天，我以为事情就这样子结束了。更精彩的是，电话又来了，要我们寄3台 Lumix S5 全幅相机出去。我们这一次因为疫苗的关系，直播断了。好。应该没有没断。最近的讯号怪怪的。我马上把 WiFi 切到那个4G， 现在是4G， 把它改到 WiFi 区，改到 WiFi 区。好，刚刚断掉了因为我用4G 讯号。现在呢，我刚刚断掉了，改用 WiFi。我们现在所用的声音呢，就是我们的 FZ1000 Mark II 的声音。你不外接麦克风呢，下场就是蛮惨的这不是很理想。那我们要改善它，打开我们的斯马特麦克普拉斯麦克风，打开之后呢，来连蓝牙，然后呢，各位，我用滑鼠就可以直接把声音送给你们，是不是斯巴拉系呢？由于全世界的相机镜头本身都没有做很好的收音，也正因为如此，好的麦克风应运而生。这些好的麦克风呢，就让你的声音更加的集中，
起到了相当好的一个收音作用。我们呢开始报价，报什么价呢？S1 公司只剩下最后一台，我也是非常的，然后是截脚架，对，像这个无言，因为报复的行动很早就开始了，不断的被报复，日本相机被报复的很惨，原本还有400-500万的相机在手上，现在进不到货，所幸呢，我的人缘还算 OK， 同行呢纷纷呢支援我们，让我们能够拿到不够的货，完全不够，不够的可怜。S5呢，已经在很多平台变成预购产品，月历要到7月多才会有 S5的供货，不过没关系，厉害了我的 S1、S1R、S1H， 在同行的帮助下，我顺利的都还有各一台，非常难得。感谢各位今天的教学 ，Cameraman， 好插进去，等一下，好冷哦。好，现在是 FZ1000的声音准备要做转换了哈。FZ1000 声音准备进行转换，好方便啊！看，直接锁在冷靴上，转换成功。声音呢要再降，声音太大了。好，那就这个。哇，我开到20了，我的妈呀，我都不好意思说了，开太大了，大概13就够了。先放这吗？Lock 呢是我们凤梨酥，几乎呢每个小时都有人来买 Lock。它作为一款全世界最好的麦克风呢，当之无愧的啊。刚刚呢，一家很大的公司，为了要做自媒体，来这边审验了 FZ1000 Mark II。他把他的 Sony 跟 FZ1000 Mark II 比较之后呢，决定了就换。当场就换了 FZ1000 Mark II， 这个决定呢，让人不意外。麻烦各位，如果你要做直播，你的相机呢插电视，看那个皮肤有没有印堂发黑，千万要看。你看呢、我用 FZ1000 Mark II 直播个北泡泡个又咪咪，好不好？我们真的说真的要赶快让这个。日本的这个相机下架哈，不是下架，我们要报复日本，送了那么多疫苗给我们哈，报复日本哈，赶快报复日本。好，开始装机。怎么样？没有，他要买这个平台，他GH5 GH5可以哦。他说其他有什么需要的配置？要买这个 PU30一个，跟一个 PU50的版，然后跟这样就行了，因为这个我们是送的。PU30做个。就要赶快看直播，马上再教。打开之后呢，非常的简单，各位，800公克，但是这个力量是没有，你这样拿会断掉哦。你如果相机这样呈现的话，它会断掉。它断掉你就不要来找我哈。它的结构不是这样用的，这个先塞进去，各位观众。这个塞进去锁紧，然后这角度可以调。这角度可以调是它的缺点，也是它致命伤。所以呢，你必须要这样子做，请你跟我这样做。
那把平衡做好，做好之后，你如果不想调整角度，麻烦就是在这边哈，把胶布粘上去，粘住，粘住，把它粘住，粘成这个样子，它这样上下就固定了，它就不会动了。然后你如果轻的相机用这个，镜头太长的话呢，不建议太长的，太长不行。然后你的镜头就，你的身体就退到这里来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那我不配太长的板子给你，是因为我避免你用太长的镜头，太大颗的镜头，因为会造成危险哈。这样太危险哈，这个概念，我不希望这样太危险的使用，好不好？over。好的，今天这个教学呢，只要你999，再买一个390的快拆板，再买一个 PU 板，你就顺顺利利的可以变成人脸、人物追踪，完全不用 APP。人脸、人物追踪，完全不用 APP。完全不用 APP。APP 不用的啊，它很快的就会找到我，但是不适合人多的哈，人多不适合。990元的科技，我的妈呀！前无古人后无来者。990元能够造就如此今天，让摄影师陷入绝境的状态，我个人感觉到非常的抱歉，但没有关系。摄影师现在将来要学的是直播，专业度的提升，还有导播能力的一个加强，这些都运作得宜。我们就能够如鱼得水的在印象的世界当中活下来。我告诉你，这一阵子会直播、会导播的摄影师忙翻了，会直播的、会导播的摄影师工作做不完，生意非常的好。那我们为什么还在这边坚守岗位呢？我已经服务了400-500位老师了，这一阵子哦，服务了400-500位老师。我们可以选择逃避去休息，但我的同仁因为跟老师们都有约，都要做线上的咨询，做远端教学、远距教学的货品寄送，他们毅然决然的选择坚守岗位。这一点，我个人很是感谢，由衷的感谢。好，待会他也会跟。但距离不够远。还要再远一点点。哇，我的天哪！我只花你999，再买一些小零件，我都不好意思说了。这是什么样的投资呢？太划算了。好的，这是一个影响到摄影师投入的装备。摄影师可能会无头路啊，但是免惊，
你得加学一寡功夫，自然就袂有这个代志发生。好，感谢。现在我们公司发生了那个很严重的那个报复事件，我们的客人呢，现在都在买爆日本相机。我们这边是第一现场，直击告诉你，我们每天都在寄日本相机，尤其今天是破纪录了，今天卖了6台。这个时候谁买相机呢？又不能出国旅游。S5，人家去做拍卖直播间，他的要求是要整天的工作，所以呢，他用拍卖直播间呢，选择了 S5。斯马特麦克 Plus， 还有 Luck 麦克风，他们都有买。今天呢，做了中高阶等级的全幅相机直播间的产品准备输出，这个是不简单的哈，因为疫情一在线上考试作弊，各国做法是放镜子，说真的哈，考试作弊这个在家里应该是防不胜防啊。好，我拍照给大家，谢谢了，拜拜。非常的成功啊。